我是来自彰化南郭国小，我叫陈佑瑜。哎，好像要收起来。对，要转一个微笑，白色那个。好 ，OK。然后大家知道吗？南郭国小有2500个学生，是彰化县最多学生的学校。好，来，我们来看一下这张照片哦。这个路口呢，在上学半小时的时候呢，会有1000辆的汽机车经过。认真，我们数过，好。而且呢，这个校门每天会有1500个学生从这里进到学校去教室，但是我们的校门口没有红绿灯。2013年的时候呢，孩子就问，为什么家长要这样穿越双黄线违规回转，让孩子到校门口下车，而不让小孩走比较安全的天桥呢？所以呢，我们就运用了 DFC 的四个步骤：感受、想象、实践、分享。对，来进行改变行动。我们呢，请学校公布了走天桥就会有奖励的制度，大家猜猜看，结果如何？嗯，有人摇头了，没错，奖励制度结束之后，一切又回归原状，交通问题依然存在。到了2014年，下一届的孩子再度提出这个问题。这一次呢，我们不再只是坐在教室里，依着我们自己的想象去想这个解决的方法，我们一起呢走出教室，走到校门口。去观察、记录、搜集相关的数据，也访问了相关的人员，然后呢，发起了校内的联署行动，把这样的这个资料呢交给县政府的交通队。我们提出了四个解决的方案，但是呢，最后只被采行了其中一个抹除停车格的方案，我们依然没有获准哦设立这个红绿灯。大家应该会很好奇。到底为什么校门口不能设红绿灯？是没人、没钱，还是他没良心？其实都不是，这是因为法规诠释的关系。所以到了2022年呢，我们再度第三度的行动，这一次呢，我们就透过了民意代表，帮我们向交通部发声。终于，这个礼拜我们学校的校门口有红绿灯哦！而且呢，交通部也公告要进行修法。Yes， 好。为什么我们可以坚持8年这么久的时间呢？因为每天呢，大约有150台的机车会违规回转，然后呢，就会发生一年有200个上课天哦。然后就会发生30000次的这样子的机会，孩子们亲眼目睹，谁都不想成为那30000分之一。而对我来说，更重要的是陪在孩子身边的我看到孩子改变世界的力量。所以透过行动当中呢，我们发现有了好奇心，要走出教室，我们才可以看见问题的全貌。那这个时候呢，我们通常会运用到一些方法。第一个最常使用的呢是访问。那我来请大家听听看以下这一段访问哈。如果你是受访者，你来想想看，你会如何回应呢？你好，请问你刚刚违规回转过来，你有什么感觉？我当下只看到这些受访者，要不是尴尬的一脸尴尬在回应说，那个我上班赶时间齁，要不然就是摇摇手拒绝回答。你要怎么回应？因为我想赶快去公司打工。好，对，没错，就是会这样子，对不对？你恩瑞也要回应。大家都这样，为什么不能这样？是不是？对，为什么不行？好，对。然后呢，因为我们想要收集更多的资料，所以呢，我们马上在当下就陪孩子做了一个调整。我们问他说，改成问说，你刚刚从那边这样转过来，你有什么感觉呢？这下子终于顺利的收集到了案件。第二个我们会用到的方法呢，叫做问卷。不过呢，发问卷可不只是勇气够不够的问题哦。
我们为了社区里的文化资产议题呢，到社区里去发问卷调查。当天老师我被指着鼻子破口大骂，这个时间小朋友不是应该坐在教室上课吗？你带小朋友发这个什么意思？你怎么当老师的？你是不是要带他们去抗议？居心叵测。当天回到教室，我和孩子们一起讨论，并且呢分享彼此的心情。最后我们都同意，我们被当众指责并不是因为我们做错事情，而是因为每个人都有表达自己想法的权利。所以呢，我们更应该呢走出教室去听取更多的声音，因为一定会有人支持，一定会有人反对嘛。好，所以呢这边呢就要来工商一下咯。如果大家呢还想要知道更多带孩子进行 DFC 的方法，我们的 DFC 可是有免费的教学资源给大家来使用哦。其实呢，不管是发问卷或者是访谈，老师和孩子在真实的情境当中进行学习，是可以让孩子更有勇气，而且其实会更加的珍惜支持我们的力量。透过一次一次的行动呢，我发现到呢，这个孩子们呢非常的有力量，我看见他们改变了世界。除了改变世界以外呢，孩子们在透过分享的过程当中也会长出自信心哦。这是一个视障的孩子，过去呢常常他在教室里像是客人，然而呢他跟着我们一起走出教室，然后在社区里进行踏查，看不见的他开启了对世界的好奇心。他呢一开始先把社区里的老店的故事跟他的同学分享，接着呢把传统市场的菜单的故事跟其他学校的同学分享，然后透过吴念真导演还有大爱电视台的节目向全国的观众分享他自己的故事。每一次的故事分享都让他累积更大的自信心。孩子说，以前我非常害怕上台，因为我常常会脱稿演出，但是现在不只是同学觉得，我自己也觉得我很棒。那大家听到这样子的改变，一定也会同意分享可以带来自信的力量吧。从2010年开始呢，陪伴孩子进行 DFC 的行动，我们说十年磨一剑，我的青春就这样奉献DFC。 其实我也曾经困惑过，教孩子这些考试不会考的东西对他们真的有帮助吗？然后我也接到过校长转交的家长投诉信，内容说到呢，他希望他的孩子学习成就未来可以像爱因斯坦，而不是成为甘地。看不懂。但是呢，直到刚才我讲的那个2014年发起交通安全改变的孩子长大后，他告诉我们 DFC 在他的心中种下了种子，所以他愿意把奖金捐给 DFC， 帮助 DFC 让更多的孩子完成改变世界的行动。我想这一切似乎都有了答案。那也要告诉大家，在这个上课时间带孩子走出教室的老师不是居心叵测，因为2021年我获得教育界最高的荣耀师铎奖。别累，我想呢，这真的就是证明了 DFC 是可以回应我们教育现场，回应孩子的需求的。那这十年来，我们从交通安全问题，从市场的改造，从社区的文化议题、文化资产的议题，我们每一次每一次都去证明孩子的世界，孩子的力量可以改变世界。而且更重要的是，让我从困惑、被怀疑当中，我学到了改变不会发生，直到你有勇气去实践它。所以我想邀请大家，今天过后，我们大家一起向右看齐，
大家一起来成为陪伴孩子改变世界也改变自己的人。我是陈佑瑜，谢谢大家。